手表现的梦想导师，掌声有请萧敬腾，欢迎。啊，欢迎。萧敬腾老师好，哎，大家好，刚刚看过了这个十一位选手，这也是我们加入到今年京都念慈庵 Miss Radio 先声夺人 DJ 选拔赛总决赛的前十一号选手，有没有什么想特别点评到的话呢？啊，当然我刚刚都看完了，我觉得非常优秀，是，而且每一个口才都比我好。没啦，你越来越好了。没有真的我觉得非常厉害，非常厉害。但是因为我觉得声音对于电台来讲是最重要的嘛。是。那么声音上面的律动也代表听众所谓的感受。是。所以我觉得刚才其实很多都打动我，因为我有部分时间我是不看画面的。OK。我只用耳朵听的。那是。最直接的就像我们在可能开车或者是平常听电台的感受，那其实很多都非常棒啊。对对对，有印象深刻的想重点点我这样只提几个也不太好啊，没关系啦。有印象特别深刻的吗？每一个都很好。真的。那如果然后大家唱歌都唱得很好，beatbox 也很好， rap 也很好，都非常优秀，我觉得很了不起。对，然后除了做 DJ 以外，你对音乐的认知跟理解还有素养，这个是绝对要胜过一般人的，所以在座的每一个朋友对音乐的素质都非常高。好的，那我们就谢谢萧敬腾老师点评，谢谢您了。谢谢。很综合版本的。那对你的这十一位这一组的学员们，你觉得最后进入到就是33进10这十个人当中，你对他们有信心吗？哎，你说我吗？对啊，对对对，进入到什么？进入到最后，因为今天有33个选手，你的这一组是11个人，然后到最后几个进去？我不知道啊，十个人可能10个都是你们组的。哦，那有可能，因为非常优秀。好，非常优秀。那既然说也说了，点评也过了，但这样的一个舞台，我们不能放过萧敬腾。然后要萧敬腾作为梦想导师，当然也带来了他今天的表演，然后要彻彻底底的为我们这十一位选手再次加油。好的。怎么样？好吗？来，有请这十一位选手到台下先观看一下表演，谢谢你们十一位，谢谢。那我们现在的舞台留给萧敬腾。来，萧敬腾老师，咱们先到中间来，问几句，因为刚刚说话还问几句，对，问几句，真的来来来，刚说太少了哈。有很少吗？有很少。我上一次采访你的时候，还特别安排了一个小小的一个题目啊，因为知道萧敬腾自从出道到现在呢，其实把自己这个谈话的能力已经练就到就非凡的程度了。没有了啊。跟之前比，没有跟之前比，对吧？之前比 是。最近在忙些什么？最近啊，就忙专辑啊。新专辑、什么时候发新专辑？年底发啊，不，现在就是年底了。年底，明年年底，年底，啊、今年年底，今年年底就快乐的那个年底。今天是11月30号，就过几天之后的年底。哇、期待一下哈、然后明年还发一张。好，明年很快的又发一张，就锁定大家一定要听萧敬腾的歌就对了哈。就不勉强了，不勉强，就自己主动，或者是如果你真的喜欢，就多多支持这样。我知道萧敬腾其实最开始也是出自选秀节目嘛，哈。是。对，那你觉得选秀比赛啊？今天我们这个比赛也是一个选秀比赛嘛，哈。对。你对选秀比赛有没有自己的看法吗？我觉得是很幸福的一个环境啊。但是在一个竞争力非常大的时代。应该怎么讲，因为在早期的选秀呢，可能没有这么多的人来投入跟参与。那现在是平台多优秀的人也多。所以会很辛苦，各方面都很辛苦，所以从中跳出的选手或者是艺人或者是 DJ 都会是最优秀的。好，我希望我们今天这场比赛当中能选出10位啊，就我们心仪当中的10位 DJ。那现场我觉得应该把时间交给他了吧，英子。一定要交给萧敬腾。今天不能放过你，2首歌曲啊，够了吧？够了呢。来，有请萧敬腾。欢迎。好，第一首歌。